舔狗的味道，我知道。哈姐，一直以来您都是舔狗大爷的扛把子，嘴里说的舔狗，但您真的是舔狗吗？谁说我不是舔狗啊？直来，痞来！哈姐，您若是要写舔狗语录，我斗胆为您抄录。好，落花有意随流水，而流水无心恋落花。我本将心向明月，奈何明月照沟渠。好文采，那您可敢与我等对诗否？有何不敢？请。两岸猿声啼不住，一枝红杏出墙来。洛阳亲友如相问，一枝红杏出墙来。我来。飞流直下3000尺，一枝红杏出墙来。无边落木萧萧下，一枝红杏出墙来。对诗本为消遣作乐，不曾想各位才华平平，不能与我相提并论，承让承让。